再走行不行啊？是啊，我口也好渴呀。熊大鸡、小龙，你们再忍耐一下吧，等到了前面那个空地我们再休息好吗？好了，快点。就这里吧。终于可以美美的睡上一觉了。这石头分明是为我胸大肌准备的嘛。这么快就睡着了，这个家伙刚刚还说口渴呢，一睡觉什么都忘了。小龙，那我们分头去找水吧。嗯，那我去这边。我去这边。哪儿有水呀？哎呀，这哪有水嘛？哦，前方有水！啊，太好了！太好了，一切都在计划之中。瘦高高，你真是神机妙算呢，连小鸡们要到这里来找水喝都知道，真不愧是我们黄鼠狼中的极品呢。小鸡呀、啊、小鸡，你们绝对想不到，我瘦高高早已在这竹林里前前后后、左左右右、上上下下都布下了天罗地网。这陷阱都是我胖乎乎布置的，你说的我都不好意思了。谢谢你表扬我。没人在乎你这个，以后功劳是我的，责任是你的。是。现在准备吃鸡去。这里怎么给人感觉怪怪的？可恶！累死我了！怎么粘住了？不用再挣扎了。没有人能从涂了超级黏黏胶的竹箭上下来。怎么又是你们两个坏蛋？看你那么痛苦，还是让我们来送你一程吧。嗨！是你在吓我。刚刚我发现了原始人住过的洞穴，里面好玩的东西可多了。你玩你的嘛，就别打扰我睡觉了。救命啊！好像是小龙的声音，走，我去看看。等等我，基丁。放开我！放开我！马上就有鸡肉吃了。放开我！小龙被他们抓住了，快跟着他们。不行了不行了，这小龙太重了，咱们在这儿歇会儿再走。鸡丁，他们在洞里，我们要怎么救小龙啊？这个嘛，瘦高高，你听到什么声音了没？没有。我们是食人族，留下你们的食物，然后滚出去。食人族，食人族来了！食人族。
食人族也没什么可怕的嘛。胖乎乎，你给我下来。现在只好使用 B 计划了。收纳机，跟上。瘦高高，真的是食人族，我们快走吧，我不要被吃掉啊。不要老是怕怕怕的。是谁吵醒了我？瘦高高，你听到什么没有啊？你是谁啊？出来。我是食人族魔神，你们闯进了我的领地，快滚。瘦高高，是食人族魔神，我们一起逃吧。把那个黄色的小东西留下，我饿了，我要吃了它。哎呀，不行，我们好不容易才抓到的鸡不能给你。那我就吃了你们。瘦高高，别管纪小龙了，我们快逃吧。不行不行，纪小龙是我的，绝对不给。收纳机怎么样？他们好像不怎么怕耶。好像有古怪。喂，有本事你就出来呀，咱们单挑。你要是能找到我，就放过你们。胖乎乎，你守着纪小龙，我出去看看。哼，我神是吧。现在就剩下胖乎乎了。这地方真黑呀。小胖子。魔神。什么魔神嘛。出来出来出来呀。瘦高高，瘦高高，那个魔神在洞里，在里面。那纪小龙呢？你这个笨蛋，快回去看看。纪丁，你快点。你也知道了。快点，胖乎乎，你怕什么呀？有我呢。怎么解不开呀？糟了糟了，今天他们回来了。这么快，我们得找个地方躲起来。哪有什么魔神呀？胖乎乎，此地不宜久留，我们先走。瘦高高，等等我。纪丁，还有没有别的办法呀？有了。真的？既然虚幻的吓不到他们，咱们就来点实在的。胖乎乎，快快点火。是。是食人族，他们来了。食人族这么多。天哪，食人族一定会吃掉我们的。我们快逃啊，快逃啊。我们一定是被包围了。不要吃我们，纪丁这招真聪明。看我抓到你怎么吃掉你。来呀来呀，来抓我呀。可以。你们看。笨蛋就是笨蛋。鸡丁来了。好了，我们走吧，我搞定他们了。鸡丁，你给我等着瞧。笨蛋，你笑什么呀？
至少知道没有食人族，不用担心被吃掉了。食人族！救命啊！快快站起望远镜，看着可别眨眼睛。热气就轰隆隆加马力，这是最冒险的party。想跑我一定要抓到你，挺起胸别再犹豫，在大草原上驾驶着轰炸机。睁开眼，这是哪里？正待在鲸鱼肚